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件乾隆年的三足香炉。为什么要在这个时候给大家看这件东西呢？主要是最近这个网上出现了，不能说大量吧，应该有好几件，几乎是一个样式的这种三足香炉，款式都已经模仿得很好了。下面呢，我们首先把这个纹饰基本上先大概看一遍 ，OK。然后呢，包括缠枝莲纹以及镀金的这个状况。然后呢，现在呢，我们找一件网上的这个东西，大致比较一下。这呢，左边这件呢就是网上正在拍卖的，右边呢是，这件东西。你可以看到。这个花卉纹饰它的差别其实是很明显的，左边呢是仿品，右边呢是这件真品。然后这里面的龙纹、云纹、树叶纹以及真品的龙纹、树叶纹、花卉纹，你可以看到这个云纹啊，云纹里面是关键，这个仿品的云纹呢就是一团模糊，没有层次，分不清。而真品的云纹呢，你看这个龙头下面这个云纹，真品的云纹呢是很流畅的，很有立体感或者动态感的。下面是看底部的差别，仿品和真品。仿品呢，你看这里面这个色釉啊，有串色，就是跑到这个线框之外。而真品呢，这个线条呢是很干净、流畅、分布有致，仿品呢就会显得有点凌乱、臃肿。这是缠枝莲纹的比较。其实呢，如果有真品在手的话，仿品就是一眼就能看穿，一目了然。OK， 好啊。今天呢，大概就看这么多。款制，乾隆年制。最后呢，看一下这个细部图，真品的这个细部图，砂岩、釉料的颗粒感、镀金、丝金，有些个金属线上有脱金的状况。以及这个蓝釉里面的这个晶体的颗粒感、杂质感、砂岩，仔细看这个细部图还是非常震撼的。好，今天就讲这么多，谢谢大家的观赏，拜拜。